啊。这里，这里主播，这边放哪里？这个东西啊，我没去过。大家走过去啊。嗯，走过去啊。不好意思啊。这边弄好了过来。然后这边放这种走过。完了，走过了。这边没走过。走过了。这里，那你是跑去游吧？是吗？保安现在不是在2楼吗？对。走那边。这走过来，我们刚刚从那边吧。不是哦，你不是拍全景哦？对啊。啊，你全景那边不？等下从那边下来就好了。对。我们这边从这边。收过烟。面包有吃啊。都好像都被拆掉哎。嗯。行啊。应该没人在认识。不会吧？应该不会有人认识。可是你要想，这边已经有人在整理了，那表示应该是。哎呀，健身房呢？对的。好像被人家拆过了。有人来拆东西。拆东西？对啊，看这些。什么意思？上次我们来过，没看到这些啊，都不会很乱啊。拆东西啊？会员休息室。会员休息室。他们当初蝙蝠。要小心，要走上去吗？对，他们当初不是说这边有一张椅子，然后被移到地下室去了。对啊，走上去看看啊。嗯？没有要抽查。不好意思啊，看一下。你知道他这边有地下室。那上去是什么？上去有楼梯，有空间。
看一下。我觉得应该有人来拆吧，不可能风吹成这样子。我们上次来是怎样的？就平平的啊，完整的啊。完整的。对啊，他没有这样子搞下来。应该是有事。但是最近风比较大，有吹打。不可能啊，连电线都这样子，应该是有人拆的、啊。这边要被拆掉是吧？有可能就是这样看。那就像是3R的事吧？是吧？有没有游戏室？吓我一跳！刚刚那个屋里照出他椅子后面有人在里面。老的那边。那边还有楼梯。应该是撞球的关吧。我要去撞，有点撞。看那个楼梯怎么设计成这样？那刚楼下有人是吧？没有。刚有听到声音。有听到人家走路的声音。这什么？哦，刚刚我们看到那个，这好像按摩的吧？感觉不像，而且还可以洗脚。感觉都被拆掉了。测试吧。有录吗？看一下。那没录。那边没录吗？这边没来过。看一下楼上有什么。看一下。哦，好的。等一下。休息室。这是什么？这边摆位。这边出去，看里面有照片。有吗？有照片。啊。按摩的照片。哎，这个我没来过哎。这边我没来过哎。你来过？我没来过。那应该是门口。应该是门口。楼上是什么啊？看，要不要看一下楼上？好了，好了，我看他打开头像。
还有楼梯，还有楼梯。这好像是那个我们走那个了，里面的，就那个我们不是从那大门进去那个？对啊，感觉好像是诶。我们走到里面去了，就刚有保全系统那边的。你好，保全啊。刚有听到有人咳嗽声哦。那走，我们走另一边好了。现在隔壁车子没有。隔壁车子。有隔壁有车子停隔壁。放了一。小心一点。啊。我想走另外一边来。去往上走。